好，我觉得今天呢 ，OK， 刚刚看我们这个单独旅店，我们今天没有开房间，好不好？因为我跟子恒两个人呢是绝对不可能在同一张床上的，好不好？没有，我怕他会对我发生任何事情，然后这都把绿茶抱起来了，我们这是绝对要小心小心。OK， 好，所以我们今天是要来拍我们的久违的这个拉面猎人啊，我们这个拉面猎人呢，应该多久没拍了？两个多月吧，蛮久的，蛮久的吧。对，那我们今天呢来拍这个，真的什么？台北的宵夜拉面，深夜拉面，深夜拉面。我们今天，其实我们之前有一间我们常吃的，叫做这个面屋五脏，不是面屋五脏，你靠，很常吃的叫做这个博多信浓。那可惜他现在没办法开到半夜了，所以说呢，我们就又寻找了几间我们会去吃的店。对，那我们这已经吃过了这个面屋千云，只是我们那千云呢没有拍得很好，所以说我们忘记带相机了。对，所以我们今天呢就先来拍我们这个面屋神山，好不好？神山呢，面屋五脏，五脏神山。神山，对，我们平常呢都是吃它的一般的晚餐时间。对，然后我们都有吃过它其他两款。我自己吃过它两种面，那我是都很喜欢。然后他们有一个好像是类似战斧系列的吧，对，就那个战斧的那个猪肉排那个的叉烧，我就觉得那个好蛮屌，所以我待会呢可能会吃吃看那个东西。OK， 那我们现在废话不多说，我们就去我们的第一间面屋神山 ，Let's go。OK， 各位，我们第一间的面屋五脏神山吃完了，好不好？吃起来也会爽啊！对啊，干超好吃，真的是素素有素素有，而且那根你们刚刚看完画面，我那根战斧直接拿起来刻的感觉是真的爽，好不好？然后重点是，感谢这个店员啊，对 对，是观众的关系，他们有请我们吃，感谢店员抖内，对，然后请我们吃炸鸡跟那个有帮我们打折，真的是感谢，好不好？真的是谢谢。然后他们那个是师傅吗？他们捞面起来会捞面，对，那个哇，那个帅，好不好？真的好吃。那我们到时候呢再去拍另外一家。OK， 那我们下一家见。喂喂，你们是有要去吃一兰？没有，那一只准人 ，Go！ 同学，哎，这颜色不对吧？啊？怎么停在这边？怎么停在这边啊？凤小月，凤小月，你自从变成九面又变异乡人，你现在是凤小月。凤你妈逼！你现在是凤小月同学，我抓到了。但我到车牌是要帮你码一下，对不对？废话。好，我帮你码一下车牌 ，OK OK。干这那么多位置，对不对？好啦，你说了算了，好吧？我说了算。码一下。闪光灯很亮。我就是故意的、啊，怎样？故意的。干，谁知道我走错？因为我每次经过那边都说吃那间、然后我想说，干应该是去那一间，因为我刚原本想说要来这里，然后后来想想不对，我们每次路过都是那边。结果我在那边等到有没有觉得越看越像凤小月这样？结果我刚在那边等，我还遇到我朋友，还跟我朋友聊天，然后聊一聊之后，我朋友就问我说：“啊，你在等几
接生哦，他知道你是谁。嗯哼。然后我就说对啊，可是我说不知道他知不知道。就你刚突然跟我说你在这边，我当时跟你这样差点走错。耶、yeah! ，好啦，我们去签名吧，准备进去吃。OK， 喂、okay, ，我们已经吃完了我们这个豚人，然后我们在这个东区这边绕了一下了啊。那我个人是觉得豚人呢，真的是两赞，非常赞吧。这五礼拜五、礼拜六的这个宵夜的良药，没错，好伙伴。哦、然后他这个，我们这一次我都是吃这个侧浓盐味。那我自己是觉得这个侧浓盐味呢，它的味道真的是比一般的盐味还来得更爽，因为我昨天才去吃一般的盐味，然后今天吃这个侧浓还是侧浓爽，因为吃了三次，第一次就是侧浓，然后昨天是盐味，但今天又吃侧浓，还是侧浓最正。走来走去还是绕回来，对，还是绕回一圈了。对，那我们的凤小岳总，它的盐味真的非常的赞，然后再来就是我觉得它的蒜味道很重，可是你吃到嘴巴，现在味道，现在没有嘴巴没有什么味道，你就知道什么？别人现在就是一，我又继续讲，是不是？你可不可以把这个？好了，各位，我们现在呢要去吃我们的第三间这个拉面了，好不好？那有没有想说去吃这个面无千语呢？只是说子仁今天在跟我聊天的时候，他说，哎、欸。还是要去看看还有别家可以吃，我说哎随便啦、啊。那我就想了一下附近还有什么开到半夜的，我就突然想到鸟人拉面。哦，对，就只能说乱这样子，用吃铜板的方式来决定今天吃千元还是吃鸟人。OK， 那我们现在只要吃出这个人头的话呢，我们就去吃这个鸟人啊。好，一、二、三，挥！哎哎，我玩一看，我玩一看。人头 ，OK， 我们今天就去吃我们的这个鸟人。连饭都很难吃，看不到脸。哎，大家好，我们已经吃完了我们这一次的这个台北深夜拉面，鼓掌。OK， 我跟我们的这个凤小岳已经吃完了我们这个拉面。OK， 那凤小岳，你觉得我们这一次这三间爽吗？爽，你终于真的是凤小岳了。OK， 好，那中招到。OK， 那我们这凤小岳都说爽的，那绝对是爽的，好不好？那我们这一次这三间呢，我们没有特别讲口感，因为我只想跟各位介绍一下这个。
台北深夜拉面。假如说你有来台北玩，或是你住在台北，晚上想吃那种拉面当宵夜的人，这几天推荐给你们。OK， 好，那就是你寂寞难耐的时候可以来林森北，对，吃拉面。但在林森北，对，他们都是在中山区、林森北这一些，还有东西台北比较偏这个夜生活的地方。所以呢，我觉得如果你是真的像刚刚讲这样寂寞难耐的话，你可以到这附近的，你可能先去喝点小酒，然后那种醉醺醺的状态下，然后走进那个鸟人或是千里或者一些其他拉面店，说老板来碗面，哇，很过瘾呢，哇，超爽，真的，我就光是我光是想象那个 schedule 那个行程，过瘾，真是过瘾。哎，我自己是不会这样，我也是不会这样，我先澄清。但这一次这个计划呢，我自己我还蛮喜欢的，虽然说不会跟你们特别讲它怎么办，对，但是其实这三天我们都觉得还不错。对，那如果硬要讲的话，我是觉得，这一间的鸟人确实有让我稍微惊艳一点。错，如果要我选一间鸟人吃的话，我可能会愿意从汐止跑到这边来吃，就是比较远一点。对，宁愿再多远一点，那也不要选择近的。对，这样讲好像不太对，可是就是，毕竟因为两家都吃过，总是会有一些比较级出来啊。当然，这个不是每个人都这样，是我跟他这样觉得。对，那这还有一个重点啊，就是这一家的座位比较空旷，比较大。东区那边的座位真的太窄了，所以我自己不会很喜欢去。寸土寸金。对，真的是不太喜欢去。我今天去旁边大人家，真的又过瘾又便宜。对，一定要帮大家打广告，大家赞啊，好不好？OK， 就这样子，那我们这个拉面猎人深夜版，好不好？深夜版拉面猎人就这样结束了。那假如说有一天我们想出去，那如果你喜欢凤小月的频道，也可以去订阅我们凤小月的频道。对，记得打凤小月，不是我。那凤小月就是黄子仁的脸，就这样子。OK， 拜拜。